凶手把丈夫砍成重伤，妻子呢一边照顾着丈夫，一边照顾凶手，还主动给凶手煲汤喝。他有时还提汤呢，还端给那个凶手喝，没有这样。而且呢，在丈夫住院的当天晚上，妻子还和凶手在医院发生了关系。而事后呢，妻子委屈地说：“我也是受害者，我是为了救老公一命。”大家好，我是海岩。下面呢，我们就进入今天的案件故事。这个女人叫胡静，四川人。她的丈夫呢在广东茂名打工，夫妻二人还有一个3岁的女儿。因为老公平时在广东打工赚钱养家，所以呢，胡静自己在家里带着3岁的女儿生活。一天，胡静的哥哥在广东深圳打工的时候，不慎从高处跌落，导致颅内出血，住进了医院。胡静呢就带着3岁的女儿来深圳照顾哥哥。胡静呢来到深圳之后人生地不熟，带着孩子呢也没有地方住，一直都在医院里。哥哥的工友赵某经常来看望哥哥。这个赵某也是四川人，一来二去呢，胡静和赵某就熟络了起来。赵某就说了：“我住的房子还有空间，你带着女儿到我那里住吧。”胡静心想呢，反正住的时间也不长就搬进了这个赵某的住处。结果到了赵某的住处才发现，其实只有一间房，还有一个外间，里边那个屋呢是有锁的。赵某呢就让胡静住在里屋，自己睡在屋外面。他有时候有说有笑的，对老朋友感觉很好的，我觉得这个人可以吗？他又帮你忙或者你搞不动什么东西，或者这个像什么店里人肯定不会，他就帮你这样的嘛。孤男寡女同一个屋檐下，结果2个人呢就发生了不该发生的关系。胡静是有老公的人，还带着一个孩子，赵某是如何和她发生关系的呢？胡静说她是被赵某强迫的。昨天过后，他就说他喜欢我，过后他就慢慢缠我，还要让我跟他发生关系。我说肯定不可能，最后那天他就硬强迫我要我跟他发生关系。而赵某说呢，我没有强迫他我们2个人是顺其自然，你情我愿我作为一个孤独的老男人，我很难把持得住呀。1个礼拜左右，晚上12点多他就看我一下，我说肯定他是那样嘛之后我当时我就没有，我就过了几天我就跑到家里面去，我们就对吧，他也没什么反抗，就这样说的。一个男人这个是很正常的，不是我主动的，我可以，我以前跟他明说了，他虽说他喜欢我，我明确给他说了。他说他有点喜欢我也确实也喜欢他。2个人的说法完全相反那么到底是谁说了实话呢？按说胡静被强迫发生关系的话呢，第一时间应该报警，但是呢他没有。按他的说法呢，是因为难为情不好意思，所以没有报警。那么不报警呢，你至少应该先带孩子离开赵某的住处吧。但是胡静没有离开，反而给赵某洗衣服做饭。为什么要这样呢？胡静是这样解释的：因为他有时候又有时候有说有笑好像没当一回事，有时候又帮你做什么。我想着就是反正是老乡，我给他说明就没有什么事了。他有时候又帮忙又帮忙这样有时候因为我带个小孩，有时候我带个小孩，如果是下雨天的话，我下得大的话，我带小孩我就没法去帮他嘛，他就只帮我去提帮我去送过去嘛。2个人就假装着什么事都没有发生，继续生活在一起你帮我，我帮你，都是老乡嘛，别客气。直到有一天，胡静的丈夫洪锦辉来到了深圳，也住进了赵某的住处。这丈夫一来，胡静就不再给赵某洗衣服做饭了。赵某每天都看着对方一家3口其乐融融，特别是胡静不再给自己洗衣服了，让这个孤独的老男人非常的生气，感觉自己的什么东西被夺走了。没有在洗衣服，他没给你洗衣服你为什么要他给你洗衣服呢？他远的你给我洗的，原来给你洗了一天晚上，赵某趁丈夫洪锦辉上厕所找到了胡静，交谈当中呢，赵某掐住了胡静的脖子。丈夫洪锦辉听到声音之后，从厕所冲了出来，看到妻子被赵某掐住脖子被欺负，顺手就拿起了菜刀砍向赵某。没想到赵某更是勇猛，拿起另一把菜刀，2个人就打了起来。最终呢，丈夫洪锦辉被砍了14刀，砍成重伤，赵某只是轻伤。胡静赶紧拨打了急救电话，赵某和丈夫呢都被送进了医院。但万万没想到，也不知道胡静是怎么给医院说的，赵某和丈夫呢住进了同一间病房。
丈夫洪锦辉伤得比较严重，浑身绑满了绷带，双手呢已经废了，失去了劳动能力，人是清醒的，但是在病床上不能动弹。而赵某基本上没有什么伤，就坐在丈夫对面的病床上，双眼瞪着被她砍伤的丈夫洪锦辉。丈夫治疗的费用2万多，都是亲戚帮忙借的钱。妻子胡静非常的感动，但是她做了令人不解的事情，她用亲戚们辛苦借来的钱帮凶手赵某垫付了住院费。胡静不只是给赵某垫付了住院费，还每天回家煲汤做饭，一份给丈夫，一份给赵某。他有时还提汤来，还端给那个凶手喝，没有这样。可以想象一下，胡静、赵某和丈夫3个人在一个病房里面喝汤的那个氛围，我估计丈夫没有被砍死都要被气死了。胡静事后解释说，之所以给赵某垫付费用给赵某煲汤，是为了缓解矛盾，大事化小，小事化了。但是接下来胡静做出了一件令人匪夷所思的事情。住院的当天，等亲戚们都走了，夜深人静的时候，病房里面只剩下赵某、胡静和无法动弹的丈夫。这时候呢，赵某就向胡静提出了一个丧心病狂的要求，他要求胡静和他到医院的楼顶深入的交流一下。不到12点钟，他说我要去坐牢了。我坐牢的，反正我坐牢几年了，我好像坐牢几年，你没有与人陪啊，还想叫我跟他再发生那种一次性那种关系嘛？我说这怎么可能？简直是荒唐！还有这样的情况下，你还要叫我这样？然后胡静还是跟赵某上楼顶了。事后呢，胡静解释说，赵某当时威胁她，如果不跟她上楼顶的话，她丈夫就活不过今晚。她这样做呢，都是为了保护自己的丈夫。在丈夫住院的当天晚上，就跟赵某在医院干出这种事儿，真的是丧心病狂。难道她就没有想过报警吗？答案是没有。就是胡静的一再纵容终于悲剧发生了。因为丈夫伤势严重，亲戚们都去筹钱，胡静只能带着3岁的孩子照顾丈夫和赵某。凌晨1点左右，赵某呢和胡静在走廊里聊天。赵某对胡静说，他二姐说了，如果赵某有女朋友的话，就会给赵某3万块钱。于是让胡静假装是赵某的女朋友接电话证明一下。胡静呢接到电话之后呢，电话那边的人却说，你谁呀？你打错了。这时呢，胡静才反应过来，赶紧往回跑，却看见了赵某将自己的3岁的孩子扔下了楼，这可是10楼呀！可怜的孩子就这样离开了这个世界。胡静赶来的时候呢，赵某发了疯似的也要将胡静扔下楼。胡静拼命的挣扎，大声的呼救。医院的保安赶到之后，才合力控制住了赵某，并报警。这时赵某才被戴上了手铐、脚铐。当警察问赵某为什么向3岁的孩子下手的时候，赵某的回答是这样的：他说他想死，我要死，我2个人，我说要死，我说我们2个就说一起死。我经常跟他说，我说你叫我去死，我都愿意，是吧？所以我从来我就说你别说我真的太喜欢你了。我说要死，我说我们2个一起死。反正你说你丢个小孩，我说我们3个一起死。可怜的孩子当场身亡。胡静对赵某的一再纵容，最终害死了自己的孩子。他痛哭流涕，我想他应该是非常后悔吧，但是我怎么也无法同情他。最绝望的是她的丈夫娶了一个这样的老婆，一次一次的被绿，还被对方砍成残疾，双手丧失了劳动能力，唯一的孩子也被对方害死了。但凡妻子胡静能够早一点的报警，或者住院的时候跟医院说明情况，不要将2个人安排在同一个病房，可能悲剧就不会发生了。最后呢，咱们听一下这位邻居大姐的评价。有老公，他跟着那个不认得那个男的住在一起，还带着小孩，她的老公来了，她还在跟那个男的住在一起，你看是不是有毛病？好了，今天的案件就到这里。您对这个案件有什么看法？欢迎评论区里留言。感谢收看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